能开始吧，就是，那我是这个 sales 的 Miro，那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是，我们在这个 Linkin Park 的一项研究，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就是，我跟 Tell，然后我们一块儿做了这个 Linkin Park 的 ZK Bug Checker，然后呢，在这个工作的基础上，然后就是这个工作呢，就是主要是对这个。ZK 漏洞的一个整理，然后呢，就包含了这个，我们会把这个 ZK 的漏洞，然后分成5大类，然后包括这个完整性漏洞，然后包括健全性漏洞，然后包括各种这种非标准的这种密码学实现，然后包括算术溢出这些，就是我们在这个基础上呢，然后我们做了这个零事实证明漏洞的这个分析，还有这个安全审计的这么一个。综述研究，然后呢，给这些漏洞，然后做了一些具体的分类，然后呢，还有呢，就是去制定了一个这个 ZK 的审计流程，然后呢，就主要包含了这个通过这个攻击向量，然后呢，去对这个可能发生漏洞的这些地方，然后呢，去进行一个分层，然后包括我们会把这些。漏洞分成这个应用层，然后还有架构设计的漏洞，然后呢，包括这个 brewer，然后和这些协议，然后去交互的这种交互漏洞，然后包括偏底层的一些这些电路系统可能产生的漏洞，然后包括这个硬件层的这个 FFT，然后还有 MSM 算法，然后呢导致的这种漏洞。对，然后我先。介绍一下，就是漏洞类型，刚才我有讲，然后呢，这儿就是，对于漏洞类型，然后里面具体会有一些细分，然后做一个简单的介绍，然后就是，这个很多大家可能没有听过，我捡一些比较有意思的去讲，就是比如说像这个，信息泄露漏洞，那这个你的心有一道墙嘛，就是我们要把这个所有的这个。需要保护的这个信息隐藏起来，然后呢，但是呢，我们如果说我们要找到漏洞的话呢，我们就需要这个发现这扇窗户。那发现这扇窗户呢，其实有很多种方法就比如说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时序攻击啊，比如说这个通过它电路运行的这个时长，然后呢去预测那。这里面运行的电路的一些具体的位数啊，然后呢，再比如说，我们可以，就是我们可以通过电磁攻击啊，然后呢，通过这个设备发出的一些细微的声音，然后通过监测这些声音啊，然后我们可以这个就是可以知道它具体在执行什么样的算法啊，然后包括它运行结果去做一些监测啊，然后包括这个算术溢出，然后呢，在这个。ZK 里面也是非常常见的，就当我们去做一个这个计算的时候，那比如说我们超过了这个计算率的这个最大值啊，然后呢，那它就会溢出。那它溢出呢，其实和这个常见的计算机语言溢出里面是一样的，就比如说那两个非常大的正值，然后呢相加，然后或者相乘，然后最后得出来一个负值啊，这样啊。然后呢，还有呢，就是这个非标准的这个密码学实现，就是我们有很多同学特别喜欢去这个，彰显自己的能力，这一点当然非常好，就是大家喜欢去改一些东西，因为对吧？如果不改一些东西，怎么证明我们在工作呢？然后呢，这里面大家就会去，比如说对这个 Plunkett 啊，然后呢，对 Girl 16啊，然后大家就会去改一些东西啊，然后呢，这些呢。我们把这些操作统称为这个非标准的实现，非标准密码学实现。就比如说有一个这个已经预编译好或者预审计好这个电路啊，然后呢这个你非要去改一些东西啊，然后呢这个就其实也是比较容易出错的啊。然后呢接下来呢就是失效同学，Hello，对，然后失效同学呢就会给大家去就是。从这个完整性、健全性、信息泄露，然后算术溢出，然后包括非标准的密码学实现里面，
然后呢，就是我们各挑了一个漏洞，然后来给大家展示，但是可能不全啊，就比如说像一些冗余条件这些的，可能就没有办法覆盖。我也简单说一下，就是像冗余条件，就是说你在电路里面，比如说你去内置了一些对结果没有办法产生，没有办法对结果产生任何更改的这种 if 语句啊，然后呢，或者说你在里面内置了一个对结果没有产生效果的这种算术电路门啊，那这样的话，那这种情况就是冗余条件。那冗余条件呢，它一般不会直接影响这个计算结果，就是导致这个非预期的这个输出，就是要不然的话，它就不是冗余条件了，它就是写错了。但是呢，冗余条件就会经常在这个阅读的时候给大家带来误解，然后还有就是影响整个电路的这个执行效率啊。然后这个矛盾限制，这个也很好理解，就是比如说一些过度约束的场景啊，就是这个你比如说你既要求它大于一，然后又要求它小于一啊，就是有的时候就是经常因为电路写的时候有的时候会比较晕，然后有的时候会有这种情况，然后还有一个是过度特化，就是我们在写电路的时候，其实是要考虑这个比较丰富的这个场景问题，就是说用户的前端输入，它可能是多样的，就是说如果过度特化，就比如说你要求它只能输入某一个特定值的话，那其实在前端输入非预期的时候，就会经常导致出错，而且这个就是过度特化的问题，实际上在你自己去运行这个单元测试，或者说做 FUZZ 的时候，其实是很难找到的，因为你比如说你做 FUZZ，然后你会比如说你从这个零到10000跑一遍，但是它可能不去给你输入，对吧？它给你输入一个赋值，或者说它给你输入一个符号什么的，这个经常这个用户这个它的输入其实是比较非预期的，就是你难以预测啊。然后啊，对，健全性的就不多说了。对，然后那试跳来，你来给大家就是，做一些这个案例分析，然后我简单介绍一下。对，对，笔给你。那个话筒，好，对。同学，来，点，好的。让我为你打开一下窗。开始。稍等。就我为大家来讲一下，我们为每一个就是，我们分的大类里面挑出了一些比较好，比较典型、比较好描述的漏洞例子来给大家讲解一下。比如说这段代码就来自于Scroll CKVM 早期的 Poseidon 这个哈希电路，当然它现在已经被修改了。这段的逻辑，简单描述一下，大概就是上面那个，因为它是采用 Hello2 嘛，然后上面那个 enable 后面的一 offset 为一的时候。这样就是大家主要看那个 MPT only，这段主要是通过它的布尔值是 true 或者 false 来判定的，就它为 true 的时候，就会在这个表的开头建立一条自定义行，然后并且填充为零，就可以理解为，这个哈希 input 的第一个字符第一个字段是零，然后如果MPT only 为 false 的话，就会建立两行，那也可以理解为就是前两个字符都被定义为零。但是，由于这个代码逻辑出现了一些问题，导致上面那个 offset 为一的时候，它自动就会建立两行。所以一旦下面是 true 的话，这个时候上面说的是需要两行为零，下面的话，当 MPT only 为 true 的时候，就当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是一行为零，那这个时候电路就会出现问题。就比如说，我们希望哈希的时候，第二个值是我们自己自定义的值，但是它就直接被定义为零了。所以这个第二个这个 input 的一。就可以简单理解为它被过度约束了。哦，好最的。下面。哦，对，这个 input 一就相当于在它为 true 的情况下过度约束为零，然后这就会导致一些相应的问题。然后接下来是健全性问题，我们举了这个例子，也是发生在早期的这个 Slocum 进行 pairing 的地方，然后。它主要是，它调用了，
哦，它在处理需要超过254 bit 素数域整数的情况下的时候，就是它会调用Circum 写的 big int 库，就是为了确保计算的准确性。然后它会使用这个big less than 线路来确保就是一个值小于另外一个值。就这个电路的简单逻辑就是输入 A 和 B。然后，如果 a 小于 b，那么这个电路的 output 就会输出一，否则就会输出零。啊，能看清吗？然后，就是它在这个里面确实，它的逻辑就是想实现这个 pub key 小于这个 q，然后它的电路也是这么写的。但是，就是它相当于只做表面功夫，大家可以看到，它并没有对这个。big less than 的 input 做任何的output 做任何的那个限制，就虽然这个底下是没完的，但是底下也是没有这个任何限制的，就是为了篇幅我们只展示这些。就它确实是通过这种方式，然后也做了相应的工作，但是它并没有检查这个最重要的 output，所以导致它到底是一还是零，这个电路都是可以正常成立的，所以就会出现一些逻辑的错误，就是一些比较典型的例子吧。然后信息泄露 trust setup，这个就是，比较经典，但也比较难发生，因为现在基本都用安全多方计算，只要他们把有毒废料删除，就不会发生这些问题。但是理论上，就是在以前用硬件的时候，就是这些随机数，如果有一些泄露，理论上就是确实会，虽然比较难攻克，但是确实会出现一些问题。然后这里排了一点问题，就是跟大家推荐星火科技 Linnell 密码学博士，他在 B 站有一个公开课，大家可以看，就是这两个，一个是赫兹16，一个是普朗克的，就比如说这些东西就出自于这个里面，他在这篇文章里面，就是普朗克的解读里面有详细讲述，就是当有毒废料泄露了之后，会发生一些什么样的问题，然后会造成一个，就他在里面有详细的故事推导，然后。我觉得他讲的比较仔细，所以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他的这个，然后这是 trust setup 的一些问题。当然，这个发生的概率还是比较小的。之前，就比如说像 zk login 和 zcash，他们都有做一些相应的那个处理。然后之前有审计工程师说 zcash 的有一些问题，但是目前为止还没有找到一些就是真实会应用那些安全漏洞的场景。然后。下面这个就比较经典的算术上下 E，然后这个是这个不太好读，就他们大致是做，稍等，我找一下他们比较准确的描述。哦，他们是做一个建立在以太坊上的去中心化应用，允许用户利用零知识证明来证明自己是某个群组的成员，而无需揭示具体的身份。然后他们在这个里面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就是 Circum 这种。它有自己的算术域，是有一个界限的，然后所以他们就大家都知道会超出和以太坊那个 uint 256不一样，所以他们就设置了这样一个，但是设置了这样一个显而易见的就是，就是但是用户还是会该输入什么还是什么，就他们如果输入一个比这个值大的，那就还是会错误，但是，因为这是在那个Solidity 里面的嘛，就 Solidity 里面你是没法控制用户的输入的，所以就我也不太清楚，就这行确实是想达到这种检测的目的，但是可能检测的不太全面嘛，就是可能考虑的不太周到，然后就也会出现一些相应的问题。但是现在这个比较普遍的解决方案就是磨皮，然后在其他的就是具体的情况具体分析。接下来就是密码学的非标准实现。然后我们在这个里面选了一个认为比较经典的就是，Zodo 的他们的那个多样式的识别那个多样式的问题，这个是他们早期的 FFT 里面的，将两个多样式相加，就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不知道能不能看清，大概的原理就是两个多样式，哪个的 degree 比较大，就让另外一个加上它。然后，他这里会做了一个优化，就是，如果，他这里和普朗克那种不一样，就是普朗克他们是，比如说 x 方，x
和 x0 次方，然后普朗克那种他们的实现会把这个的系数放在最前面，然后他们不一样是他们把系数放在最后面，然后放在最后面的话，导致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 degree 函数里面，它会自动检查这个就是这个多项式系数这个数组 vector 里面最后一位来做它的 degree，但是就比如说当这种情况下。下面是一一零 p 减一，然后它俩相加的时候，就得到420。那最后这个零，按理说它是应该删除的。比如说它在这里确实是做了一些限制，但是它只限制了这个 self 的 degree 小于它的情况。然后但是在这个上面这个 if 里面并没有做一些限制，然后导致如果在上面这种情况下就会产生一些问题。这个时候 degree 返回就是零，就是这个 degree，因为它最后这个零没有做删减。就比如说，在这种情况下，第一个 degree 是大于第二个 degree 的，然后最后这个零并没有做删减，就会出现一个问题。哦，不知道我讲的清不清晰？对，就比如说这个 degree 函数就会出现一些问题，就会导致 panic。大家有问题吧？哦，就是，就是。这是最左边是常数量，这边是高 high degree 的。然后它这个表示是说，我 degree 判断我只判断这个 vector 的最后一个，我 pop 出来它是几，哦，对，这是它的 degree。但是因为你这个相加是，所以说它一定要把最后的所有位那个 truncate 的表出来，对，不然对。这个。哦，你说。那这个的话是。这个几个月才一千多，那就没有影响。对，就没有 X 方了。是的，我往前就是看它，第一个不是零。第一个不是真的算法。哦，对，但他没有做任何检测。对，就正常修改方式也是应该这样。就比如整个函数执行完之后，在最底下做一个检测。这个它就不能叫非标准，因为这是错误的。是。它怎么变错？对啊，就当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这个多项式的就是 degree 就不是这个了。然后，一个比较委婉的说法。对，就或者是一些其他的例子，比如说那个 Linux Tech 里面有一个项目方，我记不太清了，他们是把普朗克的底层做了一些修改。然后，但是最后导致，做出来的就是，是有一个什么 bug 来着，我不太记得了。但是就确实是有一些问题。然后，就不知道咱有没有听过那个 Dan Bonan 教授的密码学公开课，他在里面就主要强调就是不管大家对密码学理解到什么程度，都最好不要自己尝试去修改一些密码学的底层的问题。就要么是就比如说发一篇 paper 被拷打了很久的那种放在网站上，然后或者是。像最开始那种找好几个专业的安全团队做审计才可以就是商用，对，然后他们那个就是自己改了一些普朗克的底层，直接就商用，然后就出了一些问题，就主要是想说明这个。主要就是为了彰显自己做了一些工作，然后，对吧？不要 OK，瞎改，不要大家还瞎有改。什么问题吗？可能我哪里讲的不太清楚。这个是。我的感觉就是他做了一个错误，完了他也没测试，他可能对，测试了，但是他最后。对，就是他想到了，但是，就对，对，就就是你说的那个意思。哦，对，对，就可能就是 pass 都没写好。哦，对，这个是具体利用的函数。然后举几个最近发生的例子吧，当然也是就是比较有代表性的、比较好描述的。Zgsync 他们的 Area VM 里面，这里啊。这个项目大概是一个创新的第二层扩展方案。它的 Area VM 写指令中被写入的值会被拆分为3个值，并且通过这个 linear combination 进行约束，并且确保拆分过程正确性。最终这些值会被打包并存储在其他的结构体中执行相应的逻辑。然而，这段代码本来是想就是约束 LC 是零，就其实是有一些上下文的，就。如果这个详细的背景解释清楚会非常多，其实它是应该调用这个函数和另外一个函数来对这个 LC 进行限制，就是确保它为零。当然，它其实并没有做这个限制，就导致只是进行了一些赋值，就这个漏洞最后是5000万美金还是50万美金？对，然后最后就导致了这个 highest 128并没有被约束，当然低的是被约束了，所以。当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比如说，就正常情况下，
这个 Array 的机制是提取 ETH 到多样的交易，会首先向 LE 发送验证信息，接着创建，这个来提取金额的参数，就主要是这个参数，就是用户需要传进去的。然后这个时候攻击者就可以控制，就比如说他写一个监测脚本，监测后128是低128是这个，或者是一个比较低的数字，然后他对高128进行修改，就会修改成一个特别特别大的数字，然后造成自己的泄露。然后所以，就怎么说，感觉这些问题还是比较常见，也是我们在电路审计的时候经常发现的一些问题吧。就是主要的还是赋值没有被约束，就是这个是比较相当于最多的吧，最多的。然后接下来这个是，我就叫它马刺吧，就它是 PSE 的一个项目，它的，它是一个旨在提供秘密链上投票机制的开源公共产品，在这个协议中有两类消息，消息类型，通过在数组中的第一个索引，无所谓，就是当这个索引为一，就当然也就是这个它的问题所在，这个数值为一的时候，代表投票和密钥更改的消息，二的时候代表充值的消息，就是和钱相关了，并通过 PPT 中这个 publish message 来发布自己的消息，就是他最后发出，进入队列的这个消息，其实，是一的时候就是正常的投票密钥修改，二的时候就和钱相关了，可以理解为充值。但是他并没有对这个类型进行充分的验证，就是后面这个，这个结构体会不会放到电路里面，但是这个电路里面，没有办法像以太坊这样对结构体进行一个就是比较，完整的检查吧。然后就会出现一些问题，比如说攻击者，把就对，就比如说，正常来说，用户仅在拥有实际链上信用的情况下才能进行充值，就是 message 类型二，以确保这个投票系统的公正性。但是呢，现在恶意的用户可以通过直接修改这个消息类型为二，错误的触发系统将其识别为充值消息。这一类型，这个问题就使得没有链上实际信用的用户可以为自己的账户进行虚假充值，从而非法获得增加的投票余额。当然最后的修改就是，大家有什么修改的想法吗？就是看这个，当然除了这个之外，算了，这个就是因为以太坊就把这个 call data 变成 memory，然后就可以修改，然后但是不会影响其他的函数，就只在这个函数里面进行，然后把。就是一定要强制它为一，就是这个也是PSE 那个小哥，就这个东西呢，它不是一个电路漏洞，然后它算是一个跟电路相关的漏洞，就对，是主它后要面是会就是输入，大家跟所有这些代码结合的时候，然后也会出比较多的问题，然后需要去检查一下。对，然后我这边拿着，然后接下来是由那个 Miro 来给大家讲解一下，就是审计的一些基本的流程。需要注意的地方。那我们小帅哥比较紧张，对。没事，对，然后就是我们实施啊，对，就我们这个不对啊，这个是 就是这个是用户恶意输入，对，这个用户恶意输入，对，就是 Plunkish 这个，对，这个翻译的有一点问题，就是但是总的来说呢，总的来说虽然有一些抽象，对，然后但是还是比较具体的，就是你基本上就是你可以把它分成三层。然后呢，一层就是你业务逻辑设计，然后呢，一层就是你的这个中间这些依赖环境，然后呢，下面呢就是原子性的这些组件啊，就是硬件啊这些东西。所以就是它的这个就是你在做审计的时候，首先你要先去做一个这种比较立体的建模。你要因为那个它跟 Solidity 不一样，Solidity 没有那么复杂，就是你只需要对吧？你考虑一下预编译。啊，然后考虑一下你的这个运行环境，然后就是这个合约具体的内容。但电路不是的，就是你在电路审计的时候，你首先要去做威胁建模，就是你要先根据这么一个梯形结构吧，然后先要去看，哎，我用到哪些东西啊？然后呢，就是根据你用到这些东西，哎，比如说这些恶意用户输入，然后协议输入，那你就要看你的这个架构设计，然后还有你的业务逻辑里面，包括你的这些电路，然后包括你的架构，然后呢，这些呢，你主要是要去防止这些，比如说侧信号攻击重放，
然后还有就是密钥随机数的管理，这些是你用程序要解决的东西。那下面呢？下面呢？你就需要去关注这些库，关注这些库，它更新了以后是不是给你带来什么问题？还有就是这种刚才我们提到这种非标准的这个密码学实现啊，当然这个王瑶这个比较贴心的说了一下它的正确名字，就是加血啊，就是大家如果在不熟悉这个证明系统，然后还有底层这些架构的时候，尽量不要去这个自己去更改这些东西啊。然后呢，再往下就是这些啊，就是一些这种原子环境啊，包括我们用的 FFT，包括我们下面这些语言功能，对。然后呢，也是需要去考虑的。所以你一开始的时候，你其实是要做一个完整的威胁建模，然后通过威胁建模，然后去筛选啊。我需要检查哪个，检查哪个，检查哪个，然后有一个 checklist。然后呢，我们这篇文章呢，就是给大家提供了一个 checklist，然后呢，告诉大家，那你目前为止发现的 ZK 漏洞有哪些，你需要检查东西有哪些啊？对。然后再往下呢，就是我们也贴心的帮大家筛选了一些这个 ZK 的审计工具啊。对，大家可以看到，就主要是有两种，两个大类，一个大类是就是做抽象解释的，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大类是做这个形式化验证的，啊，就是也有既做抽象解释也做形式化验证的，啊，就是这些审计工具啊。然后呢，但是我们也做了一些测试，然后当然 PSE 的人，因为我们跟 PSE 的人一块做这个工作，就是跟那个 PSE 的 security 嘛，一块做这个工作，然后他们也做了一些。也做一些测试，对，总之测试的结果就是，大家在审计当中，还有自审查当中，尽量避免使用这些检查工具啊。对，这就是我们的结论。对，我觉得也对，当然我们评价也比较主观，你们也可以再测一测。但是就是也不只是我们，其实有比较多的团队也都测过了。就是我就把我们的评价放在这儿吧，就是别人的评价就不说了。我们评价大概这样，就是大家尽量。就是不要浪费时间去做这些测试，对。然后你可能因为就是你写电路的话，你会发现你的电路代码其实没有很多，对吧？四多的话也就四五百行，然后再多的话一两千行就基本上到顶了。然后所以它其实没有很多内容，就是你还不如手工去看。我觉得手工去看可能会比他们跑起来快很多。就有一些工具，它可能 set up 就1个小时、2个小时。我觉得这个其实你也不必等，对，不是，就是都有，然后也有这个就是针对 Circum 比较多，因为 Circum 其实是一个就是应用层比较广泛的这个 DSL 语言嘛，然后对吧？然后当然 How To 也有，那也有人在写这个相关的安全工具，就是如果你真的非常非常对这一块感兴趣的话，我觉得你也可以去测试一下，对，然后。对，那我们测试的结果就这样，我们帮大家测了，就是如果不信邪，可以再去跑跑，对，然后就是这个就是跟大家强调一下，就是学习电路的这个安全知识是非常这个非常有效的啊。为什么要学习？我们看这4张图，我们就可以明白，对吧？首先呢。你这个学习了这个电路安全，你可以保护这个，对吧？保护自己的隐私，保护用户的隐私，这点很关键啊。就是我们在座很多同学其实是没有这个法治观念的，就是说你给人家写代码写出了 bug，你是要赔钱的，你要赔很多很多很多钱啊。然后呢，你还可以增强信任，对吧？那你首先你可以去做这个丰富的这个单测试。做丰富的 fuzz 啊，可以增强你和用户之间的信任，也可以增强你和老板之间的信任，这个非常重要啊。然后呢，同时呢，这个电路安全呢，它其实是这个电路安全呢，其实是电路创新的基础啊。就是我现在的主要工作呢，就是这个推广这个电路的应用。我们也做了很多这个电路应用，比如说这个 Linux 上的第一个 ZK Dev Pool，然后叫 ZK Linux。啊，然后包括 ASICZ 的这个 Unify 啊，然后包括这个 ZK Layer 2，这个 Mink Layer，就是做很多的相关工作。就是首先你要先保证电路安全，才可以去推动创新。那最后最重要一点就是提升自信啊，非常重要啊。可以看到这个小猫咪对吧？它一开始很难受的，它一直在哭。然后呢，但是呢。
只要你学习了 ZK Security，那你就变成了一只自信的小猫咪，非常好。没可以没自信了那个。没事儿，下次换一张图，好吧？对，啊，对，啊，然后就是最后啊，就是我就是因为我们介绍的其实内容没有那么多，然后呢，就是因为我只能就是去给大家找一些这种比较典型的漏洞，然后去做一些展示，然后呢，大家可以去读我们这篇文章啊。这个可以去读我们这篇文章，就是我们在里面，然后其实这个，做了非常多的这个漏洞类型的展示，然后包括我们也提供了一个完整的审题框架，然后呢，这样的话大家就可以用我们的方法，就是做一些 checklist。那实际上就是 ZK 里面的漏洞呢，它其实是比 Solidity 的这个漏洞比较多得多的。那你经常说 Solidity 里面有这个10大漏洞、20大漏洞，其实这个 ZK 里的漏洞，它因为它覆盖了不同的层，对吧？你覆盖了硬件设备，覆盖了算法，然后你还有应用层，还有架构设计。实际上，ZK 里面的漏洞是比就是电路里面的漏洞是要远比这个 Solidity 这样的这种应用层语言要复杂的多的，对，然后所以学习 ZK 安全可以从引用这篇文章开始啊，这个非常感谢大家，这个谢谢你非常多啊。核心的攻击是，就是有很多有硬件设备上的测，就是硬件设备上测信到攻击为主。有关系，因为你要用到那些设备。你说的是就是你说的是 prover 还是 verify？就是你说的是纯这个用户本地生成电路，对，就是那只能生成很小的电路啊，大的怎么办？对，就是主要是对 TE 的攻击，嗯。这个会打的，他在主要做准备。啊，就比如说这个英特尔 STX 嘛，就是我们那边不是有一个同学就不相信 TE 嘛，就是确实这样，就 STX 其实已经很久没有更新了。对这个，啊，没有，反正有同学不相信，对这个很正常，对，因为它实际上就是可信计算设备，就是把你的那个应用封装在一个黑盒里面，那这个黑盒有一些漏洞，这个当然也是正常的，对啊。对，然后而且这个就是 prover 不一定是本地的，然后也可以远端生成，而且我觉得就是可能很快那 prover 都会在远端了，因为就是比如说一些移动设备上，它其实是不方便去做这些操作的。那如果我们要大规模去推广这个电路的应用的话，我们就要解决这些问题。远端的话也是远端执行，对，对。但是我还是不太明白跟执行到底什么关系。因为远端它是也是一个，如果也是自己跑一个程序，拿着用户的 input，对，拿用户 input 和电路，然后去对，它获取什么信息？嗯，这主要就是各自成一家，就需要像 staff 那些需要放在啊他们的。和硬件相关，就是不做安全多层计算，没人用，就是传统的这种硬件，我这么一个 CRS，然后把硬件砸了。比如说现在对，差不多的情况。没事，还有很多例子我也记不清楚，对，太多了。好呀，行，那我就结束这个。好呀，好呀，谢谢谢。谢。对。